找到一個家。經過漫長的旅途，我來到一座非常大的城市，所有的事物都讓人感到愉快又興奮。我敢說，我的新家一定就在這裏的某個地方，等着我去找它。一開始，我先請教當地人，他們看起來非常樂意幫忙，雖然有時候我還是搞不懂他們指的方向。沒多久，我已經到過許多地方，但是沒有一個地方感覺像是我的家。我還沒找到它。我愛這城市中的一切，包括它的樣子、它的聲音，甚至是它的味道。但我最愛的還是這裏的人們。雖然我不得不說，他們有時候真的好奇怪。我們的習慣實在不大一樣，不過我一直都覺得他們很有趣。身邊有這麼多人，我很確定有人會願意幫助我。可是要找到一個新家，比我想象的更難。人們忽然變得很忙，忙到沒有空跟我說話。我試了又試，不過並不順利。我終於明白，人們其實聽不懂我在說什麼，或者他們的眼中根本沒有我。我覺得自己有點像是看不見的空氣，而且很孤單。直到發生了一件事，這個小女孩迷路了，她很想回家，所以我決定幫助她。我們找啊找啊，慢慢的，我開始覺得沒有那麼孤單。慢慢的，她也開始覺得這裏沒有那麼陌生。終於，她找到她的家人了。她很開心可以回家，我也很開心自己幫得上忙。我該離開去找自己的家了。於是我跟他們說再見，可是他們不希望我走。當時我還不知道，原來我已經找到我的家了。現在我已經在這裏住了一段時間，我們的習慣還是很不一樣。不過每一天我都有新的體驗，他們也是。我們很喜歡這樣。這個讓人感到愉快又興奮的城市，現在就像是我的城市，應該說是我們的城市。這裏是所有人的家。找到一個家，馬塔·艾德斯，翻譯海狗房東，出版社三文書局股份有限公司。